欢迎回来啊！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呢是第27届 LG 杯世界棋王战本赛24强赛的对局。那么刚才那盘棋呢是由金志熙对阵这个郭子谷子豪。刚才我趁这个休息时间去看了一下，就是说他的失误到底在哪里？现在告诉大家，就是白棋这个靠上去的时候，靠在那个前面的吃的对，是，就靠的时候他应该单团一个，他不是应该。他是拱了一下，拱在对这个对地方，应该对对，团在他这这个侯了一下，那个地方是一个失误，因为白棋那块棋不怕打劫，他本身劫很多，他要利用那个让他做眼，他宁愿让他做2只眼，就是中间冲死他3个子，这样目数好，还是团，那差不少团一对，是的，那样一来的话，这个黑棋就离胜利很近了，应该说当时的胜率是高达90%多，但是确实也没想到，就明明有打劫你都不能打，你只能是让他活。他可能是郭子豪，他可能多秒了那个地方，是啊，对，等到是要打劫，发现哎，这对方怎么本身劫这么多，不太行，好像，行，那我们接下来讲解这盘对局呢，就是由中国的10月9段对阵韩国的申敏俊9段，好，我们来看棋。下了个新小目，然后就点3-3。白棋挡了外面，挡着这一侧，爬，这个都很常见吧，应该说，一开始，然后等一白下，棋也点3-3，这有小目角，他也不挂了，挡住，爬一个长小飞，手脚，这都对，是大家都抢大的阵是图，的，然后白棋下了，走这个，再加住你，既然你不走，那我就对，加你。夹击你这3个子，看看你是怎么处理的，在这一带啊。那黑棋，反击，反逼，是的，打入，这可能也都是一些套路啊，这，对，是，没错，他们应该都很清楚，了如指掌，白棋跳，反正这3个子我也不怕你攻击，所以干脆就不走，就在这边先拆一反击打入。个，打入，敲。白棋把这个小尖住，尖起你来，交换一下，跟黑棋交换一下，他再，然后再走，下的也挺有意思，小尖这个，白棋飞下，这个，这也是一个长形嘛。现在就是说，以前其实一般跳的时候白棋都硬的，对，但现在这你个硬的话被硬，尖死的话呢，他肯定是不满意。这边这个配合不太好，白棋，所以他现在也。其实这个飞也不是想象中那么严密。对，是的，没有那么大。你飞下去呢，我就往下跳一个。然然后后，黑棋飞。黑棋又飞了一下。这个飞呢是这个局部的一个好手。飞这个，那白棋这2个子是不是应该处理一下呢？就你处理的话，你如果正常靠的话呢，它这地方有一个挖的棋，手的。是挖的这棋形，你肯定不肯打呀，对打呀，我去，我只有打这个吧，然后打完了粘上，粘是上这的样话呢，我拐吃，我吃这个，这还挺讨厌，这接下来怎么办呢？好像它定型好像是爬这个定型爬一个的，然后然我后断他断吃，打，长一个，然后冲下来，然后你拐吃。我再冲过来，局部好像是这么，是这么个意思，但这样看起来黑棋也挺满意黑棋下到这个很厚，现在目前把这2个子吃掉还是有所收获，这实战没这么想，靠住，
然后实战他抢这边搬过来，嗯，搬起来，嗯，可以去挤一个，嗯，白棋呢以前有虎的下法，他可能觉得这样的话呢，被黑棋抢个先手呢，他不太愿意，所以他选择这个接的下法，粘上了，要强调这个在这边要争先手，是的，可以棋去盘，搬一个，击打，接上，是。然后搬出来，黑棋长，这两位棋手其实，尤其十月也是以力量见长，是，一上来好像双方就肉搏起来了。今天我们这个好像这两盘棋，申敏俊可能还好一点，就那三位棋手都是像石越啊、金志熙啊，还有谷子豪都是以力量见长的，但今天的棋呢好像也不是很激烈，刚才那盘棋啊，虽然说，最后中间出了点打了点仗吧，但是这个仗，打得有点晚，而且也不是那么激烈，看起来。贴起来。所以这个围棋啊，它还是一个关键，还是一个中后半盘的这个计算还是很重要，对，具是体的，的，这个死活啊什么的，对，还是很重要。没错，毫无疑问，而且我觉得现在。就是经验这部分的这个比重，比原来相对来说占的比例要低多了。对对对，原来是很重要的一部分，经验啊、大局啊，现在这个经验和大局，不太重要了，已经，主要还是要看计算啊，后半盘的功力啊，这些才是决定一盘棋胜负的关键。对。点一个，就是他为自己将来自己活做活啊，那个先做一些准备，为这个是作的，战，然后搬一个。搬，然后搬棋就断了，很紧凑这地方。对，那也不客气了，对，那十月，他点，实际上我觉得十月点的时候就已经想是好的，了，你是的，断我就要，基本上他搬的话，白棋也得断，对，他也不肯自己补一个不忍回去，那这个方向完全不对，就对人家这个大飞的子，而且断上一断个，这个。这一下就头绪就很多了。这个白棋，因为你正常的话，有拐打，也有打这个，他实际上是打的这个。对，他打这个的意思呢，就是说，你如果打这个的话呢，我这一次打吃，他不愿意被这地方被黑棋藏一下，我尝一下，它有点难受，我觉那呢黑棋就从这边打出来了，得。这样打出来。打了贴出来了。他打一下的意思呢，就是说你希望你长，他再这样下的话，你打呢，他这两个子跑就出变来，重了，是的，你就不能这样打了贴，打了贴就被他这样争掉了。是的，他希望呢能够打着这一下，在这边兴起，他就把这个子变重，作战更有利一点。这种棋也很难啊，不过对他们来说，我觉得可能 我不这知个道算他了。们是不是很熟练，就是对于这个局面也知道接下来应该怎么操作。你说这个是吧？从这个后续的，是啊。可能比较难，因为这边还有一些配合的关对系。啊，这个好像每个局面都不一样，而且这个操作起来难度很大。然后实战打这个，是。这时候呢，十月他也下得很好。现在这种先二路先打一打下，一下，这个是就死一个不如死两个。这样的话呢，就白棋就怎么很难受。你如果走的话呢，被对。黑棋搬一个呢，你必须得卖这几下，这下比较痛苦，比较就觉痛得，苦。然后还得打还这得一下打，让你提掉，我还不能长，才能挡住，这很讨厌。打掉。接上，然后护住。这感觉白黑棋这一串定型很舒服，然后黑棋呢再从这边打了长出来。你这提一个子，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重要。这个俩，这提的话怎么样了？能接下来这块棋，将来还有可能是孤棋。这时候这个点就发挥作用，你看，对，要没有点的话，白棋直打接就断打了。出来了。现在点着一下呢，你打断它一冲，你所以他在战斗之前是对，做了个准备工早作。就算到了这样是的。这个结果。
他现在这样，他就横冲过去对，就俯行冲就行。了。所以这个图白棋不可取，嗯，嗯。看起来。所以呢，他又不愿意直接拐，直接拐被黑棋被夹夹住又了，太难受，嗯，嗯，所以他尖了一个，对，尖一个是这个局部的一个好嗯，手吧，嗯，对，但你尖在这也有很多问题，尖在这以后呢，黑棋这个病都是先是走的，的，包括这个尖这一带的黑棋的利用很多，嗯，去长是，没有办法，他只接能上，接住，飞了一个，嗯。嗯，飞这个。对，有时候这种棋啊，被人家断的时候啊，你不一定要这样硬打。对，有时候这种飞啊，确实也是一个好棋。就这种棋形，现在嗯，看的很多。有很多这样就啊，飞是一个，是对，的，断的时候，嗯，嗯，没错。那白棋呢，下的也挺，也挺硬的。他就这么顶过来，然后就把你先盖进去。他说：“你这块棋，你先做嗯，嗯，嗯，嗯。活啊，给我看看。”但是总的来说呢，这个黑棋呢还是比较主动，嗯，尖。小尖才接上，然后跳一个，嗯，跳一个，他先在这边，因为这好多借用啊。对，是的，先在这边，他应该的意图就先在这边便宜，以后呢再这挡一个做活。嗯，跳。跳出来，嗯。啊，这个得跑出去，几间，是小的。心操。搬出，嗯，先接一下，这其实先接掉的原嗯，因为你不切的话，他又不愿意虎这个呀，来，虎不要不要紧，你不然的话打了冲了，所以他接一个，嗯，问一是下的，白棋怎么下，白棋虎了一个，虎好，一个，看看你这两个子嗯，嗯。是不是要跑嗯，啊？十月也下得很简明，对，他意思就是在这边是下点先手，长。然后呢，我在这边做活。嗯，然后白棋就小尖一个，嗯，把这两个子吃掉了。现在，然后黑棋把这个挡下去做活，这算是告一段落了吧？这样，总的来说，这个战斗呢，还是黑棋便宜，白棋没有，虽然吃了一些木吧，但是。黑棋外面还是走到很多东西，但是这两个子，这还对，欠一手大而且棋呢。这边呢，我也活干净了，也活了不少木。是的。这个地方呢，我还有点什么，对。甚至我这个团都有先手，这个铺完这个团都先手。这外面实际上还挺厚的。还是很厚没错。他挡下去，现在白棋倒是很稳健，他先拆了一下。嗯，嗯，嗯。看来这一带的战斗还是黑棋有利对，黑棋，啊。嗯，那么白接下棋来可能是不是贴的扳的时候，是啊，当初这一嗯，带好像直接动手是不是不太有利啊？感觉嗯，这样下，被断开的时候还是挺难下没觉得白棋有什么的，好的办嗯，法。基本上，嗯，嗯。扳它断，这黑棋一断就已经下成这样了。要不你就作为白棋这一方来说，你当初就别选择从这边开始战斗。嗯，反正总的来，这个结果，对，是的，十月还是取得了成功。是的，当然这个棋盘还很大嗯，嗯，哦。他小接尖，着，我是这很这嗯，吃的有点太大了。他叫主动嘛，就是，嗯，是的，他下一手，你这也不能被我冲了爬过来，没办法挡住，挡住，他要把那个角杀了，然后要吃杀这个，角，嗯。接住。虎一个，虎一个，这是不是接下来？他就瞄着冲断吧，可能对，是这是种，的。白棋补了一下，嗯，嗯，白棋肋一个，嗯，是先手绝线，被跳的话呢，黑棋不活，挡住，但是本身这个地方他搬粘是不是好一点？搬搬，粘的话，黑棋是不是必须要硬啊？嗯，他不硬的话，加了打也挺大的。你只能这样，他就冲的。如果能冲着，里面是什么？杀呢？如果
没看清楚是什么。哦，你还可以挖这个。好像也看不出，不太，好像。我觉得它不活吗？不活了，好像。嗯。哎，我这是单粘的是吗？单粘这个也不行。我只能考虑搬一个。搬一个被你，你这次序的问题。我搬了虎，是不是还是活了？搬了道虎是活的吧？这样是活的。这样是活的。嗯。但是我断你怎么办？断我只能考虑转换了。我肯定不可能。我只能把这个打了。对，你只能打一个。对啊，只能打这个。这样你吃三个倒也还好。那我就长，哎，长不活是吧？长我冲了，那我只能粘打，被你打一下。粘的时候我再打这个。这有点疼。活，不过你提在这毕竟还算活了。这活的有点惨不忍睹。那也能活也不容易了。对，可以活，可以活就行了，是吧？还能活，能接着翻译。那我就加一个吧。本身也挺大的，加这个是吧？你这样活，你只能是弯掉这活。这也是很惨的一种活法，惨活，简称惨活。这手棋也还是很大的。是的。所以呢，他可能有点担心这个搬粘是后手。嗯。所以他就立了一个，挡住。然后跳一下，跳这个。那黑棋能够。把脚吃掉，总是我觉得还不错哈。活子吃的很大，他盯一个吃，然后白棋小飞，这下的补的特别结实，全部补住，要求你。那看起来好像黑棋还不错，这个吃的还是很巨大的。这边全局的控，脚很吃。黑棋控很多，三十加上这一块，这黑棋控现在明显好。应该说黑棋现在是明显优势下的这样。是的。白棋把这个贴出来了，他觉得这要追究你一下。这棋拐，这拐拐到这其实也挺舒服。拐也很很巨大，这步棋。长，飞，因为它是这个地方团嘛，团完有一扑，有点先手的意味，所以它可以走到这儿，它就飞，拆一个，下，它就虎住，再吃，接上，白棋靠了一个。对，总的来说，黑棋还是比较顺的吧，下的。我感觉黑棋还挺不错的。人气控多。是。靠转，他这样定型，孙正雪，要不要生灵骏？对。因为你直接补的话不好补，这地方他也瞄着黑棋瞄着你断，你尖什么的，他即便立你，还是将来还是有断。对。所以呢，他希望呢能够下成这样的。比如说你顶打的时候，他就反打一个，这是一个定型的手法。踢掉，然后再击打，打出你，下成这样，比单肩肯定强多了。那十月他不答应啊，他觉得不能让你下成这样。但可能还是应该那个什么，这样忍一忍算了。我觉得也挺好的那样。他可能还是对自己觉得这样，下来更好吧？他觉得这样目视。棋都撑得很满，就是要撑下的。顶。嗯。但确实这个度不好掌握，什么时候该那个？这能把握好的那个人就很厉害，确实是。对。拖。搬推出来，那局部还是不活呀，被一点。他这棋为什么没接住啊？没搞明白。他是搬的这个被断出来了，他还不肯接吗？难道说他就是觉得中间比这个接大？他可能是申灵骏，他觉得搬以后你要瞄着这一块棋，他可能不愿意被黑棋在这一带跳一跳什么的。哦，是这样，
它这棋呢是这样，就是底下这块棋呢，由于你点杀的时候，它可以糊你一下，你对，还挺讨厌啊，嗯就，反正也不太好杀这棋就，嗯。想搬这个，他要求先搬过去，嗯，看着中间的这个，断，那黑棋先把这个嗯断了。嗯中间这面那么广，嗯，你这走一个就能把我吃了，我都不太相信这件事儿。主要是自己不是说特别的厚，对，白棋还是有一点薄味儿。点一个。这个，这个可能呢，我就是10月当初啊，嗯。他这个打下来，他可能对这个角的目数啊，他可能是想着人家拐跳或者是什么，嗯，他可能觉得比他预想的，实际上如果人家能点进来的话呢，如果你点一个，你如果只能什么靠被他拐过，哦，那还是差很多，你再顶着做活的话呢，这幕差的有点多，比他的预想可能要那差飞了，差不少。你如果是这样的话呢，那就差不少。对，拐一个是跳的。所以呢，他可能又没太注意这种，也确实也不容易，这个地方点。哦，这个点是成立的，是吗？哦，那如果他是也没成注立意的，这个手那段，有点厉害。因为你如果冲下来呢，他这个地方，他最普通的就走，接一个，挡可以住，比如拼说这个。另一个，好像已经不太好杀了。看起来，因为他这个，你如果攻气很长的话，你没有眼的话，可能不见得杀得过这个白棋。而且最起码人家一路提下，对，还有劫总翻，有了，劫总有了，我这。我只能冲了，打了点进去，那过去会我觉得多半杀不赢，里面还是个大眼，真杀不赢这棋。那如果这样的话，他小尖这个，这实际上这个局部好像还是那个有什么，棋这是一吗？点很严厉。可能最从结果来看，还是应该忍一忍算了。虽然很痛苦吧，就这样黑棋拐，他就这样顶了做活。但池月想了半天，他不肯。但是呢，这个棋呢，这个局部很，你如果挡住的话呢，他就挤了一挡。这个 里这面。已经好像要出事儿了，这怎么看走？起来，接住我这他兵回并来。回来了，那跟刚才的意思也差不多呀。刚才等于说你是挡在这儿，这弓气紧了两口，稍微好一点，是吗？但我觉得好像也，也要出问题嘛，看着好像太悬了，这黑棋。你就最简单的杀气就，你比如说拖，最简单的，你要想杀掉。你直接杀是杀不过的，你走这个，他一走，一走，那他你已走经走，气不够对，了。有眼杀无眼。你最多可能是在这边什么做点个眼出做来，个双活，做个眼，啊，这样我就接住也没事，做个眼大概是个双活。那这个目有点惨了，感觉，而且你这个眼做完了，这个跟对，外这面也也损是了，有你还影得靠响，这个打这个对弹啊，的变成都 house。有影响，这是，所以呢，实际上这时候如果直接出棋也是很严厉的，这个申敏俊啊，我再点一个，很巨大呀，这点个一个棋。可能只能进这个。这里面是什么呀？这里面，哦，你这儿有个眼是吧？你那如倒不是果太怕，爬。爬回来。你就反正有个眼，就你就不是太点完怕吃完一打，了。活是能活，但是外面损。对，它大概是这样，接上。然后再这样活，但是这样的话，白棋收获还是很大的。你是本的。身角已经，关键你这个外面差多了，它这个地方多个子，跟你本来这些团先手，所以呢，这个地方可能是有一点误算，我觉有个点二二，这样一来的话，这个就好像黑棋前面的优势不一定有但是呢，可能是申敏俊呢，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啊，了。他也没有点这个，他好像，他先走外面，他觉得你要肯花一手棋补的话，那可能他觉得可以满意。也有可能他也不知道是他没看见，还是
还是什么原他既然点了这个，按常理来说，他应该不会没看见，就是正常的推理来说。是，他但可是能就，是算档，他是没算间呢，或者是不知他道就他是怎么算的。看了什么东西了，或者说他觉得，他觉得先不着急，或者最后再来，或者他是有可这一手棋他觉得没有能。外面的价值大，对。就我们只能是猜测他的想法。他可能想先攻外面。先攻一下。不着急，反正这些他都是他的权利，他都可以下得着的。黑棋也不能不应啊，这这个定型倒是不错，是有这样局势。然后这个大飞，这一场定型也是不错的，因为你现在不能冲断，冲断他打完以后再连回来。对，那边是连着的，所以他就是想让你冲断，他抽这个调子再尖回来。不是太怕。然后搬一白个，棋搬了一下。反正呢，这个棋呢控呢肯定是黑棋好，就是说白棋呢怎么攻这块棋，还有这边欠，关键这边有一点手段呀，这个对，手段很。他如果说能先手把这个角给下成双活，那他肯定还是，他就是差不多就这样收一收嘛，对。能收一下，如果说按照刚才的这个下法的话，因为你不走的话，哪天真的是被黑棋你收了，可能也还是挺大对。好，他先到这边走，哦，你走这个，他能挡回来吗？我突然发现，挡他是不是有个拖的棋？还可以单拖这个，哦，还有这招，就是因没为你注意。拖，拖，那我就挡住你呗。那我再挡，是不是这个气好像有点不一样了？挡住的话，你先团掉吗？对呀，这个气好像跟刚才不一样哦，了。那你这攻气等于对，我这样少再了一搬，口。那这样你杀赢了。哎，我们杀赢了没有？我这看肯定看。杀赢了，这黑棋，这样。这样气好多了。这正好长一气，因为正你好刚长才一那气，边攻气很多，现在刚这边刚没什好，么攻气了。刚好长一气。这样呢，你再爬的话呢，他这挖回来，他已经活了，就有可能。那还是差挺多的，拖你接呢，接也一样，我估计。你再走这样搬，他主要是紧在这边，不收对攻对气了，对，不收攻气了。是的，没错。他这一带他一直都没动手，反正不着急，他就也不知道他是不着急呢，还是说这个脚上的这个变化，他也看没到看了他什太么，清，不太清楚这件事。具体怎么想的，得问他自己才知道，申明君。然后他继续攻这个。对，他刚才把这个打拔掉，他，哦，对，这个打黑，拔了这块棋呢，是他这块棋就局部这就一局部点不就看活得了，很清楚是局部是死棋，虎搬一个，然后虎，黑棋虎住。可能现在呢，在这边已经不重要了，有可对，能站一那会不重要。先说这边的生死问题。拐吃，踢掉，先拐吃了一下，然后再搬的。黑棋搬，白棋连搬，打吃，接上，再打这个，接住。在这，他做活，间接的做活，还补威一胁着个，白棋。对，是，就是这意思，反正就是把这块棋先做活了呗。那么白棋就是下什么的，冲。冲这个，打。击打，接这个，哦，这个棋被白棋这样提了。那这没地方连呢？上。定型，我不知道白棋黑棋怎么样，好像被黑白棋提成这样的话，我觉得好像，而且这角上劫材这么多，感觉上黑棋有点困难。对，
那白棋刚才之所以这儿先动手，就是想攻他，他觉得你下边也没活，上面也是欠着的，哦，所以就想这地方在定这儿型，先我不动知手，道有没有黑棋有没有更好的。嗯，那看起来刚才这个黑棋打在外面确实挺致命的，这招，因为一切都是从打在外面开始对，实际上他当时顶打嗯，这棋的时棋候，我挺在好中的，间再补一个，走这一棋个是非常是。好。这个还有的棋不能下得太撑了啊，人家会给你惩罚的。白棋跳回去，提劫。然后他，挤一个，啊，对，挤了一下，那黑棋得做活吗？啊，白非跳。常强硬的打上来了，啊！十月，哇！因为你白棋也没活嘛，这拼的有点猛，如果说人家点的话，他就先把这个提了，是吧？那不行，那白棋不行，先这被把这提个早的提了。话，提早我再一挖的话，哎哇，你这气好像也应该堪是忧，杀不过黑，最多是个双活吧，对，黑棋，你这下不搬沾着，他是还是个大眼，你不太好杀，而且他这下挖着很重要，对肯对定对，这把这个补了，补了，所以他现在白棋不能那个什么，这嗯，个劫不能被打回来。是。是这样的情况哈，四，嗯，这边，一起提劫吧，然后哦，他还下真去，是点他这进就来给他提啊，了，啊，就是来这么杀的，拼了，拼搏呀，那他就是对这个杀气他算有清信了，心，嗯，哇。一起挖一个，打一下先。然后一扑，他先哦，他先提了一下提了一个，啊，白棋先提，然后黑棋接上，他再扑这个，黑棋提掉，把这个挤住，因为黑棋气也挺紧的。气势，这里面气势怎么回事？我如果正常接，那我要搬搬砧吧，砧。嗯。确实也没什么气，这边还有一口气，对，气也挺紧的，一大盘大，吃。确实是，白棋气外面气很长，是。我如果接这个，你团，嗯。我走，这这得还，而个，且你这个死了好劫，像对，是个连环劫是似啊，我就觉得像连环劫。的，嗯。如果你接上也不行，我团打一收气你就不行了。我天，只能说自己能扑进来，而且现在先扑一个，自己就是说这个从局部来说，提你再提这个，好像也啊，不对，我怎么觉得？打，我就算上打掉吧这些。对，然后我提，那我再提那个，再提，嗯，你现在提这个有用吗？提这个我提那个，提这个，嗯，我觉得好像黑棋不黑行，棋好像死了似的，嗯，我局。看黑棋不太行，局部死了，那就嗯。不能接这个，那就是说他这个无论如何得侯在这个地方，把这个才有希望，就说这个棋不能接住了，得撑就住，将来是吧？这棋是这样，这下还没有打掉，啊，这口气还没紧上，那好像死了的话总是那太有大点了，死了。打吃，哎呦，就是当时不知道什么时候点的时候，我觉得有没有更好的下法，这地方定型。后来嗯。被白棋这样冲了一打，连不上的话，好像这棋有点难。嗯，确实，黑棋有点薄，主要是两块棋上下两块都没活。哎，他早劫这个棋其实也有点损了。你嗯，本来什么扑一个，你要没有这个点，对，官子。还会好不少。对，是的，你这扑，你多这个子种是有用的，嗯，杀气的时候。没错，当时他也没有办法，没劫财了。嗯。看看实战吧，实战他打在这实战，白棋急打的时候，他脱先了，他把这个先坚住，这死了有点太大了吧？他唯一的收获呢，这边这个角啊，算是打干净，把这个角吃是了。的，是的，
死了得多少墓啊？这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个字，现在目前眼见已经十八个字了。四十墓应该有的，这墓数我觉得死了太大了，这个黑棋好像很难把损失挽回来。即使这儿差十几墓，这儿如果在那围上，这好像空还是差。嗯，空不太够吧？这样。白棋下省了，小尖，然后，哎，他下什么了？他是不是就他是不是提了一下啊？提了一个，然后黑棋挤了一下，要把劫先撑住。那劫先撑住，人家也气长啊。提一个，他搬，打吃。人家肯定就接住，或者先提一下，总是。提了一个。嗯。啊，劫打赢了，这黑棋肯定是死了。急打。那他如果现在又还是要打这个，嗯，要在这边，那他前面如果不尖呢？不尖没有办法是吗？侯在这我不知道行不行，在这边长点棋。侯在这儿，那就撑这个劫呗。嗯。先打一会儿。就劫先打一会儿。嗯，这样的话，我是觉得，换张黑棋不太妙哈，就觉得看起来，怎么突然就死了这块棋？对啊，他好像是为了打这一下是吧？本来他是可以活的，好像。对。人家挤的时候，他其实当时团在这，活是可以活的。当时不是在打这个劫吗？他要打上来，对，他一定要把他在打劫，嗯，中间在打劫。不过那样的话，嗯，是不是至少局面还没有这样一下子就不行了？现在这个局面好像这实在是不太行了，就看起来，接上，然后黑棋下什么了？他是长了一下，嗯，团住，就还是想利用这个收回官呗。他现在实际上他已经放弃了这块棋。对，我也觉得他好像不太行。这块棋，而且这外面棋太长了，白棋。嗯，可能就接住。嗯，黑棋小尖，嗯，靠出来。嗯，这人家还要靠出来呢。这因为打吃先手，他这个断先手，你冲他打了这个尖回来。对，是的。哎，这样的话，这个行不行啊？如果说这样，白棋断，我就接上。嗯，打吃，嗯，接上，是打算尖这个吗？尖你有刺是吧？是的，如果你跳的话，好像挺为难，那你就顺势就下去了。靠，靠一个冲一个，那也还好。如果这样的话也还好，基本上能扛住。白棋冲的话就扳住。那这样就这个就被先手吃掉了。木是不是还是觉得不行啊？这死了太大了，不是有四十木吗？嗯。白棋反正这样也不亏官子。嗯。这个好像不太行，这个被人家一点是不是要穿断了？白棋接上，然后黑棋一冲。这连不回去了。嗯，连不回来。嗯，应该是就是黑这个。对，这个图好像比较符合常理一点，我觉得。就刚才那个图，就吃一个，然后再冲一个，再挤一个就得了。黑棋实战他没有冲过来，他是搬在外面的。他觉得搬在外面收可能好一些吧。白棋挤，黑棋接上，接上在底下有很多劫材呀，他飞了一个，冲，断打，提掉吧，
然后白棋就扳针，这收的也没毛病。接住，还是下了，煎了一下。这个差距是不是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大呀？我刚才看到胜率也没有，就是，就十月的胜率也没有说很惨，就接近零那种，零点几，好像还有几个点的那个胜率。这里面是一点棋都没有吗？接住我打，接住打的话，外面。那将来收紧了，你总得补吧？那补棋是必须的吧？一二三，只看他补几个的问题。当然，他最好的结果就是补成这样，已经是最佳结果了。我觉得，补总要补的。反正你我将来这个外面收紧了，你总得补吧？补棋是必须的，只是看你补成什么样。然后，这个大概就接了打一二三四吧，就三家。提成这样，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看看这目如何啊、小煎了一下，现在也没什么官司了。白棋都快八十目。那白棋目有点多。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需要十四十五，四，不知道白棋也有八十目强，那就是说牌面还是黑棋稍好一点。牌面应该还是就是管理。它是单立的，那么黑棋团住这个。这个。对。立一个。对。然后黑棋我先点刺一下。因为他打一个这边还被白棋扳粘一下，冲了扳粘一下，他觉得不舒服。他干脆不走了。冲了。接上，但是这边被白棋收集下，他把这个接住先，然后黑棋中间冲了一下，他没挡住，他是冲的这个，然后黑棋把粘了，看起来他是觉得自己是什么，这个劫可以撑住，黑棋得连一下，对，接上。然后跳进来了，冲，挡，挡住这个局部就进火了，是吧？这将来顶是什么情况？顶一个，我可以先铺一下，先铺，是吧？那中间他把它冲回来，冲这个。然后黑棋再冲，把这个冲了，住。他在他就把这个走掉，要不然省得你到时候又顶我。如果他顶他扑的时候，他度过的话，他提到一下，他这个是不是来不及粘？你得坐回去。对，坐回去有可能有打劫的可能性。他可能觉得也没必要了，白棋，因为你提过来这边目也受损了。他现在觉得自己。形势好了就可以了，没必要在那个。对，这就别瞎拼了，这别拼出什么事儿了。他把这个字粘了一下，字粘一个，这算是打僵吗？这个为什么要挡一个呢？就被拐了打啊！拐了打里面是什么呀？拐了可以扑了打，也没什么用哈，就全算你走着，也没什么，是吧？但是他这样可能他这样将来接是先手挡完以后，他这个不被拐一下，里边这个味道就可能是先手两三目吧。对，他可能将来需要补齐，这里面就是也就这样吧。他再接过一下，好像接跟这个打交换过一下。这样打交换了一下，这个早先交换了一下。他现在是不是最后的扑进来？对，好像是。接了一下，是的。他接了这个，然后这个扑是这样，然后扑进去。
反正这个棋他还是有跟劫财有点关系。是的，提掉他下了什么了？那冲了一个，着急，挡住，然后提掉。黑棋白棋团了一个。嗯。收气。嗯。提劫，他提一个。看清楚。连环劫。嗯。连环劫，黑棋死掉了。嗯。搬。然后白棋把他抓了。抓了一个壮观的，看来今天徐杰这棋怎么都赢了，反正他判断清楚了，数清楚目了。其实申敏君有时候我觉得他挺厉害的，但是偶尔会打勺，就偶尔会打勺，但是今天他显然不太会打勺了，看起来。嗯、把这吃了。嗯，吃掉，然后，乖。申敏君接了一下白棋上面。嗯。接了这个，然后他把这个提了，打吃，接上，看这是最后一手了吧？最后一手白棋提了个劫，就在这儿。嗯，这个好像黑棋执黑的十月就没有再坚持了，中盘认负了。这棋、就是我觉得激烈的，从头杀到尾。是的、嗯。但是呢，这个棋的转一上来呢，十月还是下的挺好的，对，尤其把这个角吃掉以后，没错，形势挺。他肯定是觉得这角吃的形势一片大好。就是这个时候白棋靠断的时候，他这个是一个转折点。对，没错。他呢顶打的话呢，就是解明下的话呢，黑棋优势明显。嗯。实在呢，这被打下来以后呢，这个棋就复杂了。嗯。尤其这个点啊。这里面的味道很差，甚至有棋就是。对，是的。然后呢，后来他这个又没处理好，可能中间。对，是的，这处理这两块棋很关键，因为当时即使是脚上有棋，我看当时显示白棋胜率接近，也没有的多高，也就是差不多的样子，40多可能就是这地方没定心定好。嗯。攻的时候被白棋攻的时候。对，是的。后来这块死了，就可能就空不够了。那肯定死的太大了。嗯，其实现在这个目数也没有差很多，也就是贴不出目的样子。韩琦呢，还是有一点遗憾，我觉得。输了40目，这死了40目，有点多啊。可能还是后面读秒的时候没有。对。没有下正确，对，下的特别精确。那么比较遗憾，这两盘棋就是十月是输给了申敏俊。顾子豪是结果不知道出来没有？看到了，好像是顾子豪输了。啊，顾子豪顾子豪是输给金志熙。这顾子豪那盘也很可惜。最后就是对，是的，其实金志熙给了他机会，对，他没有抓住。然后是赵晨宇赢了，今天我们是朴建浩是吧？他赢了朴建浩。这样的话。那至少明天避免了内战。这样的话，应该是明天是申敏俊，应该是对后天。后天，申敏俊是对，不是31号就是1号下。柯洁应该是。对，16号就是后天。后天就是16强，后天是16强，明天是24强的另外三盘。金志熙呢，应该是对丁浩。嗯。然后赵晨宇好像是对米玉婷，我印象。哦。那赵晨宇这盘是内战。我们还有一个杨鼎新，杨鼎新好像是对一个并不是日本跟韩国的胜者，对手并不是很强，我印象。那杨鼎新的对手可能要稍偏弱一点。是不是今天朴靖绿就赢了一个日本的一天读史吧？好像是佐田读史，佐田，可能还是对，朴靖帅吧？朴靖帅还是什么？好像是杨定兴。那这个，反正这个 LG 这才刚刚开始，这是第一轮，大家别着急，慢慢的往后看，棋会越来越精彩啊！希望大家能多多的关注这个比赛。好，那我们今天讲解呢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再见。好，谢谢大家收看。